有，大家好，欢迎来到言论。就在5月30日，川普面对愤怒的人群包围白宫，不但没有退缩，反而发出了最后的吼声。他说人很多，非常专业，而且具有组织性。哎，但是只要谁敢越过白宫的围栏，迎接他们的将会是董王这辈子见过最凶恶的狗，还有最凶狠的武器。一定会有朋友非常的好奇，董王这辈子见过的最凶恶的狗，还有最凶狠的武器，到底会是一个什么样子呢？啊，所以我就说我非常的羡慕你们，哎，有言论这档节目可以看，看言论啊，懂得就会比别人多那么一点点。最凶狠的武器，我在上一期视频的开头已经向大家展示过了啊，那是非常的凶狠，给不少朋友啊留下了一定程度的心理阴影。哎，在这里跟大家说一声抱歉。哎，那么最凶恶的狗到底会是什么样子呢？就是他啊，不要看他长得憨态可掬，看起来没有什么杀伤力，但是这一条狗非常的忠心，主人让他咬谁他就会咬谁，只要咬住了就不会松口。咬人的时候他的嘴脸之凶残令人印象深刻。啊，什么啊？你问我旁边那个是什么？哦，那是一条金毛。就在昨天，我在网上看到了一篇小日记，它的内容深深地打动了我，搞得我呀，淫性大发，总想为大家吟诵一遍。哎，它的内容是这个样子的：为了庆祝六一儿童节，美国人民纷纷走上街头，开始了篝火晚会，当地的商场也开始了零元抢购限时大促销，人们大包小包地往外拎。超市的营业员骑着轮椅在门口欢送前来选购的客人。为了维持社会的善良风俗与秩序，数千国民警卫队荷枪实弹，组成了人墙疏导人流。但是也请您不用担心，井然有序的现场也不乏活泼与灵动。就在不远处，警察已经与庆祝的人群欢聚一堂，打成了一片。你追我啊，我追你，他们嘴里喊着倾斜啊倾斜，不要吵醒了在树梢上安睡的小鸟。所有人都毫不吝啬自己最美丽的祝福，用最诚挚的态度向对方送去了最温暖的问候。看到这里，不知不觉间泪水已经打湿了我的眼眶。我想这也许就是美国为何能够成为灯塔的原因吧。Reluctant to comment on the words and actions of the U.S. president, but we do have Donald Trump now calling for military action against protesters. We saw protesters tear gas yesterday to make way for a presidential photo op. I'd like to ask you what you think about that, and if you don't want to comment, what message do you think you're sending? We all watch in horror and consternation what's going on in the United States. 这个俗话说，一千个人眼里就有一千个哈姆雷特。同样的21秒，可能在您各位的眼里只是跳动的数字，可是在我眼里，我分明看到21匹草泥马从他头顶上奔腾而过。那么问题就来了，在这21秒的时间里，您各位猜一猜，这个小土豆到底问候了川普母亲多少次呢？啊，曾经有个智者说过，每一个自由民主的贞洁牌坊倒塌之后，都会压死一个潘金莲。哎，今天我总算是看到实况转播了。好吧，最近一段时间，有些朋友说，严啊，你不要幸灾乐祸，这样不好。首先，我非常感谢这些朋友，但是我不想欺骗您各位，我更不想欺骗我自己，我的确是在幸灾乐祸。但是您各位放心，我不会比这些人做得更邪恶。我这人从小就这样，不喜欢欠人钱，我只是想把他们做过的事和他们说的话原封不动地还给他们而已。最近这两天，我看着美国总统还有福克斯新闻大骂街头的抗议者，我总有一种恍如隔世的感觉，不信您各位自己来感受一下。Wait a second, you may be thinking, that didn't look like a political rally. Those people look like looters.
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当时被袭击的香港女演员马蹄露，她当时就是因为用手机拍摄暴徒打砸 ATM 机就被攻击了。川普说在纽约有律师被砖头砸中了面部，所以那些在纽约的抗议者都是暴徒。那么问题就来了，袭击香港罗老伯的那帮小爬虫又算是什么？川普说因为示威者打砸了店铺，所以他们是暴徒。那么香港那些打砸抢烧的小爬虫又算是什么呢？到现在为止，这群小爬虫在你们这些人的嘴里依旧是示威者，依旧是追求民主自由的意识。那么不好意思，我只能用同等的标准来跟你们对话了。I want to ask you about this idea that there are forces, that there are military assets and equipment building up near the border. The New York Times says this, and they quote a professor from Claremont McKenna College, it is a credible threat. The Chinese government does not want to leave any doubt that if necessary, it will act. What are your concerns right now about the possibility of that, Joshua? Over the past 24 hours or so,Both President Trump and Vice President Pence have spoken out with great concern over the situation in Hong Kong, and we face extreme uncertainty over where the Beijing army will interfere in Hong Kong, whether the troops will be sent to suppress on our protests, that's fight for free election and democracy. 大陆的武警在深圳整戈待旦，从黄什么玩意儿开始担忧的那一天算起，到今天为止，他们已经过完了春节，抗击完了疫情，都还没有来得及进入香港去灭蟑螂。但是您各位看看，这才过了几天的功夫，川普就已经在全美范围之内至少布置出去了两个师的国民警卫队，现在还扬言要派出空降师。唉，当初最先攻入巴格达的美军差不多也就是这个阵容了。目前至少全美有40座城市实施了宵禁，在这些城市的街道上，您时不时就可以看到全副武装的国民警卫队还有装甲车。您各位还记不记得在过去这一年，美国就香港的问题发表过多少次的意见，西方媒体集体狂欢了多久，说中国没有人权，说中国没有自由。但是当这把火烧到了今天的美国，我们又看到了什么呢？还记不记得这个火？哎，这个火非常的有意思，当时好像是被警方的橡胶弹还是布袋弹波及到了，哎，就在那儿骂街，哎，就喊你们居然敢打记者啊！这里是香港，不是中国。我记得这货好像是法国人，现在谁能联系到这孙子啊？您帮我告诉他，我愿意帮他买机票送他来美国采访，我保证这孙子到了美国连大声跟警察说句话他都不敢。这种人就是缺少生活，吃过饱饭，没有挨过民主自由神教的毒打。他应该去问一问他的澳洲同行，自由民主神教的毒打过不过瘾。自己的记者被打了，哎，然后这个总理出来说了几句不疼不痒的话，真的是瞧不起这种人，整天自由民主挂在嘴上，哎，现在被爹打了，乖得跟孙子一样。好好讲道理讲不通，一巴掌抽在脸上，自己就把红领巾戴起来了。不过好在啊，现在在美国社会中，我也发现了一些反思的声音。就比方说华盛顿邮报在5月31日刊登了一篇文章，题目就叫做如果明尼阿波利斯市的事情发生在其他国家，西方媒体会如何报道。我强烈建议大家去看一看，内容非常的精彩。我想您各位都已经看到了这一条新闻，哎，就是川普川大爷举着圣经站在教堂的门口摆了个造型。哎，这个举动可能很多人不太理解，我稍微给大家解释一下。我在上一期视频里就说过，川普的坚定的支持者当中有很大一批人，他们坚定的拥护美国的主流文化，就是盎格鲁撒克逊的清教徒文化。这其中最具代表性的应该就是福音教派。准确来说，这不是一个教派，而是在清教徒当中最保守的保守派。这个东西要怎么解释呢？用一个小的例子给大家解释一下。就是说呀，假如你被性侵怀孕了，但是呢，这帮人不会允许你去堕胎，不但不会允许你去堕胎，还会告诉你这是上帝的旨意。他们会告诉你，哎呀，这个墙是错的，但是你去堕胎呢也是错的，哎，这个错加错它不等于正确啊，哎，所以呢你还是应该把这个孩子生下来，然后呢把这个孩子交给其他无法生育的家庭去抚养。信仰这种东西它没有错，我只是用这个例子来让大家尽快了解这个群体。这个群体他们对于自己的信仰非常的虔诚，而且他们又非常的吃苦耐劳，所以他们最喜爱的年代就是那一个家庭当中，父亲每天都去工厂上班，然后母亲呢就待在家里相夫教子，周日的时候大家一起去教堂做礼拜。哎，这帮人就是川普最坚定的一部分支持者。
因为川普许诺给他们的就是他们怀念的那个年代，怀念的那种生活。他们对于现在的美国社会当中的很多现象，比方说左右为难啊，难上加难啊，对这种东西，他们其实是非常反感的。他们想念那些已经关闭了的工厂，想念那种简单的生活。所以川普在教堂门口摆那个造型，其实就是摆给这些人看的。今天有朋友私信我说，他觉得川普这两天的做法，包括他发的一些推特，还有他的一些公开的表态，都非常的愚蠢，因为感觉都是在火上浇油，都是让事态继续的恶化。我说川普其实一点都不蠢，他只是非常的狠。川普现在为了连任，什么样的事情都做得出来。就像我上一期视频说的，他现在处理疫情处理得这么糟糕，他现在想要连任，一定要转移国内的矛盾。如果不能在国外制造一些乱子，哎，他就没有办法浑水摸鱼的话，他就会选择在美国国内制造乱子。川普这两天的一系列表态，还有对于各州州长的施压，都是非常危险的信号。目前来看，就跟我上一期视频说的内容一样，哎，老头啊，就是不惜把国家彻底的推向分裂，来激发自己支持者的投票热情。各州的州长都在想办法灭火，还有那些地方官员都在尽可能的拉近与这些抗议者之间的这种距离，都想尽快的平息动乱。但是可悲的是，这个国家的总统所期望的事情刚好与他们相反。川普现在就是铁了心要把这个国家当中的种族主义，还有白人至上主义，还有我上一期视频说的这个社会当中的两个深层次的焦虑彻底的激发出来。我其实现在甚至有一种感觉，那就是现在的事态对于川普来说不但不是一个麻烦，对他来说他可能还会觉得现在乱的还不够。所以也许在不久的将来，我们就会看到，在事态马上就要被平息下去的时候，就是这个总统自己站出来再次把火挑起来，而继续这一场动乱。今天有朋友私信我，他说在他所在的那个区域已经出现了 3K 党活动的迹象，希望在美国的华人朋友们一定要小心，因为那帮货可不只是针对非洲裔，所有非白人群体都是他们攻击的目标。这一次连任对于川普还有他的家族来说都至关重要，如果他连任失败了，那么他自己还有他家人的安全都有可能受到威胁。所以他现在不管三七二十一，要把所有的抗议者，不管你是暴力的还是和平的，全部都归为暴徒、反政府主义者，为的就是激化这种矛盾。 Antifa 是一个极左主义的这种政治团体，他们所反的就是法西斯政治，还有包括白人至上主义。结果川普把这个组织居然列为了恐怖组织，我觉得这样的事情除了希特勒，也就只有川普能做得出来了。还有川普的那条推特，谁敢抢劫就开枪啊，这个 When looting starts, the shooting starts。 其实这句话是出自60年代的一个有非常明显种族主义倾向的一个警长。所以现在川普的种种做法，在我看来其实都是在激发这个国家当中最黑暗的一面，来帮助自己连任。我刚才又去看了一眼川普发的推特，在今天早些时候他发的内容依旧是在施压纽约州，尽快召唤国民警卫队啊，希望国民警卫队进入纽约市啊。其中还有一条这个玩意儿，沉默的大多数。真的是这不就是明摆着让他的支持者去上街跟那帮人对着干吗？我估计今天晚上的示威活动又有可能会升级，所以希望大家注意安全，一定要好好待在家里，千万不要乱跑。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如果您是第一次收看我的视频，觉得我的视频做得还凑合的话呢，麻烦您帮我点个赞、留言，顺便推荐给您的小伙伴。如果您是老观众的话，麻烦自己检查自己有没有言论自由。如果被无的取关，那么真的非常的抱歉，麻烦您再次订阅一下我的频道。咱们下期再见。